英国歌星艾德希兰订婚了，他20日在社交网站上发文宣布喜讯，就在新年之前我变成了某人的未婚夫，我们真的很开心也很相爱，我们的猫咪为我们感到开心。艾德希兰分享了一张与未婚妻 Cherry C. Bowen 的合照，照片中他双手环抱着 Cherry 的肩膀亲吻对方的脸，而未婚妻则是一脸娇羞的闭起双眼，脸上露出幸福的笑容。两人虽然仅穿着家居服，但是画面看起来依旧非常有爱也很甜蜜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，优酷娱乐整理报道，图图娱乐好幸福呀整理报道。